气管毛病真不少，一年到头都在酷扫。如何保护气管？麻烦不来找，先考考你对气管知多少。气管在人体的哪个位置呢 ？A. 食道的前方 ，B. 食道的后方。知道了，因为你掐人的时候都是这样嘛，不是这样。喉咙好不好？他长后面的话，他要这样掐，不要乱教人家。气管每分钟至少输送多少的空气给肺脏呢 ？A. 4000 cc，B. 1000 cc。常上这个节目你就知道，这个单位出题是有脉络可循的，因为1000你直接跳到4000很奇怪，你一定要猜4000，要不然就是3000，我们这是绑架的节目。想要顾好气管，千万别错过这道芦笋松板，Q 弹爽脆的口感，保证吃过难忘怀。哪个地方是对气管好吗？芦笋跟猪肉都很好，没有猪肉也是好。我说实话好了，你的芦笋真的烫蛮久的。对啊，但是没关系啊，你等一下试试看，它的脆度还在不在？还在吗？对，一定会在。不会走开。会的，大家相信主题吧。有气管，芦笋脆的，边呢？脆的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肉好弹牙。然后有得罪的地方，请多多包涵。适合健康，健康最实在。欢迎今天3位特别来宾，先欢迎洪百荣，第2位洪都拉斯，大家好。再来是杨雨妮。这个人家讲说食材是有季节性，可是事实上疾病也是有季节性。哦，对。哦，现在秋冬啊，是呼吸道比较容易出问题。哦，就这个中央健保局的公布啊，2011年。这个门诊的10大疾病排名第1名的是急性的上呼吸道感染啊，对，上呼吸道，对，而且第2名到第4名也是跟呼吸道有关的疾病。这样子你可能觉得有一点黑而已，我告诉你，很笼统。2011年总共去看呼吸道疾病有多少人？你觉得嘞？多少人次啊？多少人啊？2300万，2000万，6000万人次。还有一个人看2次，2次、3次都有啊，对啊，1整年呢。然后这样子啊？对啊，我呼吸道感染我去看，然后我隔没多久我又中，我又去看啊。哇，你这个很难猜哦，你这个6000万人次。我相信哎，因为我们家从我到我儿子到我女儿全部都是过敏性，一门忠烈。对，我们可能就占了60次了。奇怪，怎么我们是海岛性的一个国家吗？因为所有人鼻子过敏的太多了，像我都有鼻子过敏，对啊，还会遗传给我下一代。鼻子过敏也算是呼吸。鼻子算呼吸道吗？鼻子算啊，也算。只要在咽喉以上。对，我们今天最主要我们聊什么？聊气管。气管，谁气管是不太好的？有啊，我就是不好，从小就不好。我小时候还哮喘过，然后送急诊。哮喘就是气喘嘛？不一样，更厉害。哮喘它是医生的判别是哮喘会发出那种像狼叫的声音。是黑菇吗？黑菇是什么？是黑菇吗？就是哮喘嘛，就是黑菇啦。就是有那个抽，那个里头会有那个抽的声音，好像不是那样子。那你看起来健健康康，怎么毛病一堆啊？对啊，对我很虚有其表嘛。只有一个空壳子。而且我觉得你鼻子好像也不是很舒服。我365天我鼻子都是塞住的，然后如果我那个鼻涕倒流的太厉害的话，我就会咳嗽。对。那老师，你要不要把这个气管的构造跟大家稍微聊一下？那其实很好奇，对啊，我们从鼻子进来嘛，然后就一直顺着这边就会下去嘛。那在中央气道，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，这边这个有个中央气道，就一根很大条的，这个就是主要的气管，或者主不讲就是气管。那那个鼻的管子这边2个下去还是？对，2个，这也算是气管吗？不是，从咽喉下去这条气，对，这边叫鼻腔。这叫鼻腔。对。那鼻腔，那加了到这边的气管以后，有一根主气管，但主字不讲就叫气管。对，然后再分到左右2边去，到肺管。对，这叫支气管。这就支气管，就是右边右支气管跟左支气管。然后呢，完了它还会再分叉，就有像树枝一样会一直分叉去，会分叉20几次，最后才会到小的肺泡，然后它就会交换气体这样子。班长说有一个很好奇的事情，因为每次去看医生嘛。那个医生那个听诊器哦，他到底在听什么？他在听声音啊。因为呢，我们的这个如果说你知道像这个气管如果是空气很容易流通，里面都没有阻塞的话，你吹气的时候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高音的音频出来。但是如果你里面堵塞变小或者有痰在里面，就会有那种声音。
对，咻有的那种声音，就是当那个气流在两个比较狭窄的气道就会出现声音，就有点像吹口哨一样。对。所以他听的时候就听这个胸部就可以知道空气在里面流动的时候，它是流动的有没有被阻挡。或者有没有变窄的位置，或者里面有没有所谓的水分，或者有没有痰，有没有这个积水，什么都可以听得出来。对，因为每次看到医生，你们挂在这边，我觉得就是帅气。对，我有一次去看医生的时候，他不知道去哪边，我把他偷偷拿起来戴戴看。很吵哎，那也很帅，他这样砰砰砰还蛮吵的。老师，那气管的功能除了这个运气之外，还有什么功能？这个气管很重要啊，因为你这个肺脏对。是存在这个37度的这个胸腔里面，对。那如果你是很冷的空气进来的时候呢，这个肺脏就会不舒服。比如说湿度不对，对，温度不对，那这个肺脏就会受到伤害。对。所以因此呢，我们这整个气道呢的做法就是说呢，鼻毛先把这个脏东西先滤掉一下，所以让脏东西尽量不要进到身体来。对，然后呢，空气进来的不论是温度多少或湿度多少，对，它都可以在它进入我们肺脏之前，对，调成跟肺脏完全一样的温度跟湿度。这么快，对，这么快，对，所以它的表面积很大，就会进来。那鼻毛越多的人，他越健康吗？因为过滤器越过滤的东西比较干净，是不是？对它，但是我们过滤的时候，不单是靠鼻毛，我们还靠鼻涕，就是你会那个黏膜，对，那些黏的东西会把脏东西粘在那个鼻子上面，所以过一阵子会有鼻屎啊，它就是把它粘住了。就有点像坏人来的时候呢，你这边有那些黏巴，对，把它粘住不让它走，所以通过鼻腔的时候，脏东西都粘住了，挡住了，所以进去是干净。那气管会不会也有这个功效？有，气管也有分泌这些粘液，但是这些粘液呢，也会把脏东西粘住，比如说像细菌、病毒，是因为细菌、病毒比较小，它可能会通过鼻毛，但是其实细菌、病毒，比如说你阿啾一下，你的细菌、病毒进来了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因为我有黏膜，所以它除了会把它抓住之外呢，它还会把它消化掉。了解，就是那个细菌会把它溶掉。是，老师差不多了，好了，你快泄题喽。看一下，讲太多，快要我们的答案在里面。干嘛这样？没有，这个考试就是要公平，而且我们这次最后有个新的单元，上面应该没上过这个单元，叫做这个健康真奇妙。我们今天考的是这个气管知多少，好不好？3位加油！考完之后我们再好好来讲。不好意思哦，没有关系。来，麻烦你。好，第一阶段呢，总共会有2个回合，2个回合累积分最低者呢，就要喝我们的洋葱杨桃汁，为你们精心特选的哦。好，那第一个回合呢，就是我们的健康真奇妙。第一题，请问气管在人体的哪个位置呢 ？A. 食道的前方 ，B. 食道的后方。A 或 B， 请抢答。是我抢到。云妮姐，请作答。你会吗？你会吗？你乱抢，你会吗？用猜的啦。对，用猜的。会吗？等下哦。3、2、1，这个 A， 确定？前方。恭喜你答对了。到前面了哦。好，第二题，请问支气管内没有下列哪一项身体组织呢 ？A. 痛觉神经 ，B. 软骨。等等 ，A 或 B？ 没有，还没抢答。你会吗？你会啊？你会吗？确定 ？A。恭喜你答对了耶！哇，太厉害了！好，第三题就是我们的气管的直径大约是多宽呢 ？A. 一个图钉的大小 ，B. 一个5元硬币的大小。哎，等等，你不要吓人！我没有，都是你的，准备好了。A 或 B， 请抢答。好，马龙姐，请作答。它有这么大？大概多大 ？A 或 B？ 我觉得是 A 而已。50块的啦，50块。怎么50块？乱人家，这里面还要装很多东西耶。对啊。3 A， 确定？确定。恭喜你答错了。装得下吗？这么大？5元不是50。好，下一题，请问气管每分钟至少输送多少的空气给肺脏呢 ？A. 4000 cc，B. 1000 cc。A 或 B， 请抢答。我知道了。A， 确定？恭喜你答对了。好冷，气管有点冷，我从头冷到尾，很冷
暖的，那气管是凉的。好，再忍耐一下，还有2题，请问人体呢有左右的支气管，通常呛到会有异物进入，是掉入哪一个支气管呢？这个谁会知道啊？这个 A 我知道啊右支气管 ，B 左支气管 ，A 或 B， 请抢答。你个乱按。哎，我总要猜猜看吧。改了，没有人按铃按的那么茫然。对啊，按完之后还说是我吗？对啊，是我哎。说看看。好，我觉得应该是右。他觉得。等下，请问你为什么觉得是右？因为你自己本身有东西掉进去过才的，我有掉进去过，真的是右。所以从右边出来，对，右。所以确定是右喽。恭喜你答对了。常常掉进去。好，最后一题，请问，吸入零下10度的冷空气之后，气管会将冷空气加温大约到几度呢 ？A 15度 C，B 37度 C， 等等，你犯规，犯规。这个已经这个淘汰好了，这题不算，下一题。 A 或 B， 这题不算啊。请抢答。我知道 B， 确定，恭喜你答对了，老师在讲有在听哦。来，今天我来宣布一下这个回合的积分是多少？好，第一回合的积分呢，百荣姐是1分，红哥也是1分，雨妮姐有3分哦，好厉害哦。像第一个，差不多我也不知道是在前面还是后面。一定在前面的啊。你怎么知道在前面？答案是前面啊。答案我知道为什么了，因为你掐人的时候都是这样嘛。不是这样，喉咙好不好？不是啊，掐不是自息，最后自息吗？对，如果知道在前面会先吐。是这样吗，潘老师？对啊，对。好厉害没有想到你看这种悬疑剧，你居然可以理出个东西出来。第一次遇到答案是因为掐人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掐人是这样。没有人掐下面脖子了哈。差不多，好像真的是都从前面这样掐哈。对啊，对，如果他长后面的话，他要这样掐。不要乱教人家，乱教。所以他是在前面是没有错的。然后比较容易。再来，支气管有哪一个有一项身体组织呢？是没有哪痛觉神经跟软骨。没有痛觉神经。他没有痛觉吗？我劝他有软骨，因为詹姆士如何知道气管没有软骨嘞？更多有趣的气管知识，广告回来马上告诉你。吞下去的饭粒为什么会从鼻孔跑出来嘞？这个答案等等再请潘老师来解答呗。是右边的支气管有呛到过吗？谁？你啊，你刚刚讲的那个是我乱讲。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你真要猜我。我有问题，我有问题。常常我们吞到那个饭粒呀，就从气管增加，他有鼻腔这样，然后他就会从鼻子跑出来。是卡到鼻腔好不好？没有，你是吞下去是卡住，然后出来的。真的吗？有这种特异功能？有的时候这么优雅的人，居然可以问这种问题出来。